孙小宁喜欢你，他爱你，他自己说的，他想跟你结婚过一辈子，不信你问他去。男的这事儿这么大，你不告诉我，然后你在这跟我扯有的没的，你不没事找事儿吗？行，就算孙小宁喜欢我，我喜不喜欢他，你问问呢？你不问，然后你憋在这儿，你生闷气吃干醋。我说之前我还纳闷，他问我曹德宝跟那姑娘，那姑娘到底好看赖看，年不年轻，在这儿等着我呢。他出这么大事儿，在你心里边是不是天都塌了？你不跟我说，你跟我在这扯这些小事儿。你和楠楠对我来说哪个是小事儿？你要真跟别人好了，那是小事儿吗？我跟谁好了呀？那我以为孙小，你以为我说的就是这个？你以为？真的，这些年我都忘了楠楠不是我亲生的。水自流找我的时候，我都懵了。你说这么大事儿，你不告我，你把我当外人，根本就不理解我。就这事儿，你处理这事儿这个态度，你就不理解我，你也没想理解。